一位真正的作家永远只为内心写作，只有内心才会真实地告诉他，他的自私，他的高尚是多么突出。内心让他真实地了解自己，一旦了解了自己，也就了解了世界。很多年前我就明白了这个原则，可是要捍卫这个原则，必须付出艰辛的劳动和长时期的痛苦，因为内心并非时时刻刻都是敞开的，它更多的时候倒是封闭起来。于是只有写作，不停的写作，才能使内心敞开，才能使自己置身于发现之中，就像日出的光芒照亮了黑暗，灵感这时候才会突然来到。长期以来，我的作品都是源出于和现实的那一层紧张关系。我沉湎于想象之中，又被现实紧紧控制。我明确感受着自我的分裂，我无法使自己变得纯粹。我曾经希望自己成为一位童话作家，要不就是一位实实在在作品的拥有者。如果我能够成为这两者中的任何一个，我想我内心的痛苦将会轻微得多。可是与此同时，我的力量也会削弱很多。事实上，我只能成为现在这样的作家。我始终为内心的需要而写作，理智代替不了我的写作。正因为此，我在很长一段时间是一个愤怒和冷漠的作家。这不只是我个人面临的困难，几乎所有优秀的作家都处于和现实的紧张关系中。在他们笔下，只有当现实处于遥远状态时，他们作品中的现实才会闪闪发亮。应该看到，这过去的现实虽然充满魅力，可它已经蒙上了一层虚幻的色彩，那里面塞满了个人想象和个人理解。真正的现实，也就是作家生活中的现实，是令人费解和难以相处的。作家要表达与之朝夕相处的现实，他常常会感到难以承受。蜂拥而来的真实几乎都在诉说着丑恶和阴险。怪就怪在这里，为什么丑恶的事物总是在身边，而美好的事物却远在海角？换句话说，人的友爱和同情往往只是作为情绪来到，而相反的事实则是伸手便可触及。正像一位诗人所表达的，人类无法忍受太多的真实。也有这样的作家，一生都在解决自我和现实的紧张关系。福克纳是最为成功的例子，他找到了一条温和的途径，他描写中间状态的事物，同时包容了美好与丑恶。他将美国南方的现实放到了历史和人文精神之中，这是真正意义上的文学现实，因为它连接着过去和将来。特洛伊罗斯与克瑞西达，一些不成功的作家也在描写现实，可他们笔下的现实说穿了只是一个环境，是固定的，死去的现实。他们看不到人是怎样走过来的，也看不到怎样走去。当他们在描写斤斤计较的人物时，我们会感到作家本人也在斤斤计较。这样的作家是在写实在的作品，而不是现实的作品。前面已经说过，我和现实关系紧张，说得严重一些，我一直是以敌对的态度看待现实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我内心的愤怒渐渐平息，我开始意识到，一位真正的作家所寻找的是真理，是一种排斥道德判断的真理。作家的使命不是发泄，不是控诉或者揭露，他应该向人们展示高尚。
这里所说的高尚，不是那种单纯的美好，而是对一切事物理解之后的超然，对善与恶一视同仁，用同情的目光看待世界。正是在这样的心态下，我听到了一首美国民歌《老黑奴》，歌中那位老黑奴经历了一生的苦难，家人都先他而去，而他依然友好地对待世界，没有一句抱怨的话。这首歌深深打动了我，我决定写下一篇这样的小说，就是这篇《活着》，写人对苦难的承受能力，对世界乐观的态度。写作过程让我明白，人是为活着本身而活着的，而不是为活着之外的任何事物所活着。我感到自己写下了高尚的作品。我比现在年轻10岁的时候，获得了一个游手好闲的职业，去乡间收集民间歌谣。那一年的整个夏天，我如同一只乱飞的麻雀，游荡在知了和阳光充斥的村舍田野。我喜欢喝农民那种带有苦味的茶水，他们的茶桶就放在田埂的树下，我毫无顾忌地拿起沏满茶垢的茶碗舀水喝，还把自己的水壶灌满，与田里干活的男人说上几句废话，在姑娘因我而起的窃窃私笑里扬长而去。我曾经和一位守着瓜田的老人聊了整整1个下午，这是我有生以来瓜吃的最多的一次。当我站起来告辞时，突然发现自己像个孕妇一样步履艰难了。然后我与一位当上了祖母的女人坐在门槛上，她编着草鞋为我唱了一支10月怀胎。我最喜欢的是傍晚来到时，坐在农民的屋前，看着他们将堤上的井水泼在地上，压住蒸腾的尘土，夕阳的光芒在树梢上照射下来，拿一把他们递过来的扇子，尝尝他们和盐一样咸的咸菜，看看几个年轻女人和男人们说着话。我头戴宽边草帽，脚上穿着拖鞋，一条毛巾挂在身后的皮带上，让它像尾巴似的拍打着我的屁股。我整日张大嘴巴打着呵欠，散漫地走在田间小道上，我的拖鞋吧嗒吧嗒，把那些小道弄得尘土飞扬，仿佛是车轮滚滚而过时的情景。我到处游荡，已经弄不清楚哪些村庄我曾经去过，哪些我没有去过。我走进一个村子时，常会听到孩子的喊叫，那个老打呵欠的人又来了。于是村里人就知道那个会讲荤故事会唱酸曲的人又来了。其实所有的荤故事，所有的酸曲都是从他们那里学来的。我知道他们全部的兴趣在什么地方，自然这也是我的兴趣。我曾经遇到一个哭泣的老人，他鼻青眼肿地坐在田埂上，满腹的悲哀使他变得十分激动。看到我走来，他扬起脸，哭声更为响亮。我问他是谁把他打成这样的，他手指挖着裤管上的泥巴，愤怒地告诉我是他那不孝的儿子。当我再问为何打他时，他支支吾吾说不清楚了。我就立刻知道他准是对儿媳干了偷鸡摸狗的勾当。还有一个晚上，我打着手电赶夜路时，在一口池塘旁照到了2段赤裸的身体，一段压在另一段上面。我照着的时候，2段身体纹丝不动，只是有一只手在大腿上轻轻搔痒。我赶紧熄灭手电离去。在农忙的一个中午，我走进一家敞开大门的房屋去找水喝。
一个穿短裤的男人神色慌张地挡住了我，把我引到井旁，殷勤地替我打上来一桶水，随后又像耗子一样窜进了屋里。这样的事我屡见不鲜，差不多和我听到的歌谣一样多。当我望着到处都充满绿色的土地时，我就会进一步明白庄稼为何长得如此旺盛。那个夏天，我还差一点谈情说爱，我遇到了一位赏心悦目的女孩，她黝黑的脸蛋至今还在我眼前闪闪发光。我见到她时，她卷起裤管，坐在河边的青草上，摆弄着一根竹竿，在照看一群肥硕的鸭子。这个16、17岁的女孩羞怯地与我共同度过了一个炎热的下午。她每次露出笑容时，都要深深地低下头去。我看着她偷偷放下卷起的裤管，又怎样将自己的光脚丫子藏到草丛里去。那个下午，我信口开河，向她兜售如何带她外出游玩的计划。这个女孩又惊又喜。我当初情绪激昂，说这些也是真心实意。我只是感到和她在一起身心愉快，也不去考虑以后会是怎样。可是后来，当她3个强壮如牛的哥哥走过来时，我才吓一跳。我感到自己应该逃之夭夭了，否则我就会不得不娶她为妻。我遇到那位名叫福贵的老人时，是夏天刚刚来到的季节。罗密欧与朱丽叶。那天午后，我走到了一棵有着茂盛树叶的树下，田里的棉花已被收起，几个包着头巾的女人正将棉杆拔出来，她们不时抖动着屁股，摔去根须上的泥巴。我摘下草帽，从身后取过毛巾，擦起脸上的汗水。身旁是一口在阳光下泛黄的池塘，我就靠着树干面对池塘坐了下来。紧接着，我感到自己要睡觉了，就在青草上躺下来，把草帽盖住脸，枕着背包在树荫里闭上了眼睛。这位比现在年轻10岁的我，躺在树叶和草丛中间睡了2个小时，期间有几只蚂蚁爬到了我的腿上，我沉睡中的手指依然准确地将它们弹走。后来仿佛是来到了水边，一位老人撑着竹筏在远处响亮地吆喝。我从睡梦里挣脱而出，吆喝声在现实里清晰地传来。我起身后，看到近旁田里一个老人正在开导一头老牛。犁田的老牛或许已经深感疲倦，他低头伫立在那里，后面赤裸着几背扶犁的老人，对老牛的消极态度似乎不满。我听到他嗓音响亮地对牛说道：“做牛耕田，做狗看家，做和尚化缘，做鸡报晓，做女人织布，哪知牛不耕田？这可是自古就有的道理。走呀，走呀！”疲倦的老牛听到老人的吆喝后，仿佛知错般地抬起了头，拉着犁往前走去。我看到老人的脊背和牛背一样黝黑，2个进入垂暮的生命将那块古板的田地耕得哗哗翻动，犹如水面上掀起的波浪。随后，我听到老人粗哑却令人感动的嗓音，他唱起了旧日的歌谣，先是口咿呀啦呀唱出长长的引子，接着出现2句歌词：皇帝招我做女婿，路远迢迢我不去，因为路途遥远，不愿去做皇帝的女婿。老人的自鸣得意让我失声而笑。可能是牛放慢了脚步，
老人又吆喝起来：二喜，有庆不要偷懒，家珍，凤霞耕得好，苦根也行啊。一头牛竟会有这么多名字？我好奇地走到田边，问走近的老人：这牛有多少名字？老人扶住犁站下来，他将我上下打量一番后问：你是城里人吧？是的，我点点头。老人得意起来，我一眼就看出来了。我说：这牛究竟有多少名字？老人回答：这牛叫福贵，就一个名字。可你刚才叫了几个名字？哦，老人高兴地笑起来，他神秘地向我招招手。当我凑过去时，他欲说又止。他看到牛正抬着头，就训斥他：你别偷听，把头低下。牛果然低下了头。这时老人悄声对我说：我怕他知道只有自己在耕田，就多叫出几个名字去骗他。他听到还有别的牛也在耕田，就不会不高兴，耕田也就起劲了。老人黝黑的脸在阳光里笑得十分生动，脸上的皱纹欢乐地游动着，里面镶满了泥土，就如布满田间的小道。这位老人后来和我一起坐在了那棵茂盛的树下，在那个充满阳光的下午，他向我讲述了自己。40多年前，我爹常在这里走来走去，他穿着一身黑颜色的绸衣，总是把双手背在身后。他出门时常对我娘说：我到自己的地上去走走。我爹走在自己的田产上，干活的佃户见了，都要双手握住锄头，恭敬地叫一声老爷。我爹走到了城里，城里人见了都叫他先生。我爹是很有身份的人，可他拉屎时就像个穷人了。他不爱在屋里床边的马桶上拉屎，跟牲畜似的，喜欢到野地里去拉屎。每天到了傍晚的时候，我爹打着饱嗝，那声响和青蛙叫唤差不多，走出屋去，慢吞吞地朝村口的粪缸走去。走到了粪缸旁，他嫌缸盐脏，就抬脚踩上去，蹲在上面。我爹年纪大了，屎也跟着老了，出来不容易。那时候我们全家人都会听到他在村口嗷嗷叫着。几十年来，我爹一直这样拉屎，到了60多岁，还能在粪缸上一蹲就是半晌，那2条腿就和鸟爪一样有劲。我爹喜欢看着天色慢慢黑下来，照住他的田地。我女儿凤霞到了3、4岁，常跑到村口去看她爷爷拉屎。我爹毕竟年纪大了，蹲在粪缸上，腿有些哆嗦。凤霞就问他：爷爷，你为什么动呀？我爹说：是风吹的。那时候我们家境还没有败落，我们徐家有100多亩地，从这里一直到那边工厂的烟囱都是我家的。我爹和我是远近闻名的阔老爷和阔少爷，我们走路时鞋子的声响都像是铜钱碰来撞去的。我女人家珍是城里米行老板的女儿，她也是有钱人家出生的。有钱人嫁给有钱人，就是把钱堆起来，钱在钱上面哗哗地流。这样的声音我有40年没有听到了。我是我们徐家的败家子，用我爹的话说，我是他的孽子。我念过几年私塾，穿长衫的私塾先生叫我念一段书时，是我最高兴的。我站起来，拿着本线装的千字文，
对私塾先生说：“好好听着，爹给你念一段。”年过花甲的私塾先生对我爹说：“你家少爷长大了，准能当个二流子。我从小就不可救药。”这是我爹的话。私塾先生说我是朽木不可雕也。现在想想，他们都说对了。当初我可不这么想。我想我有钱啊，我是徐家仅有的一根香火。我要是灭了，徐家就得断子绝孙。上私塾时，我从来不走路，都是我家一个雇工背着我去。放学时，他已经恭恭敬敬地弯腰蹲在那里了。我骑上去后，拍拍雇工的脑袋，说一声：“长根，跑呀！”雇工长根就跑起来。我在上面一颠一颠的，像是一只在树梢上的麻雀。我说一声：“飞呀！”长根就一步一跳，做出一副飞的样子。我长大以后喜欢往城里跑，常常是10天半月不回家。我穿着白色的丝绸衣衫，头发抹得光滑透亮，往镜子前一站，我看到自己满脑袋的黑油漆，一副有钱人的样子。我爱往妓院钻，听那些风骚的女人整夜叽叽喳喳和哼哼哈哈。那些声音听上去像是在给我挠痒痒。做人啊，一旦嫖上以后，也就免不了要去赌。这个嫖和赌就像是胳膊和肩膀连在一起，怎么都分不开。后来我更喜欢赌博了，嫖妓只是为了轻松一下，就跟水喝多了要去方便一下一样，说白了就是撒尿。赌博就完全不一样了，星号一切至纯宣旨纵牛，托恶巧欠元星号章，有一股叫我说不出来的舒坦。以前我是过一天和尚撞一天钟，整天有气无力，每天早晨醒来犯愁的就是这一天该怎么打发。我爹常常唉声叹气，训斥我没有光耀祖宗。我心想，光耀祖宗也不是非我莫属。我对自己说，凭什么让我放着好端端的日子不过，去想光耀祖宗这些累人的事？再说，我爹年轻时也和我一样，我家祖上有200多亩地，到他手上一折腾，就剩100多亩了。我对爹说，你别犯愁了，我儿子会光耀祖宗的，总该给下一辈留点好事吧。我娘听了这话痴痴笑，她偷偷告诉我，我爹年轻时也这么对我爷爷说过。我心想，就是嘛，他自己干不了的事硬要我来干，我怎么会答应？那时候我儿子有庆还没出来，我女儿凤霞刚好4岁，家珍怀着有庆有6个月了，自然有些难看，走路时裤裆里像是夹了个馒头似的，一撇一撇，2只脚不往前往横里跨。我嫌弃他，对他说，你呀，风一吹肚子就要带上一圈。家珍从不顶撞我，听了这糟蹋他的话，他心里不乐意，也只是轻轻说一句，又不是风吹大的。自从我赌博上以后，我倒还真想光耀祖宗了，想把我爹弄掉的100多亩地挣回来。那些日子，爹问我在城里鬼混些什么，我对他说，现在不鬼混了，我在做生意。他问，做什么生意？他一听就火了，他年轻时也这么回答过我爷爷。他知道我是在赌博，脱下布鞋就朝我打来，我左躲右藏，心想他打几下就该完了吧。可我这个平常只有咳嗽才有力气的爹，
竟然越打越凶了。我又不是一只苍蝇，让他这么拍来拍去。我一把捏住他的手，说道：爹，你他娘的算了吧，老子看在你把我弄出来的份上，让你他娘的就算了吧。我捏住爹的右手，他又用左手脱下右脚的布鞋，还想打我。我又捏住他的左手，这样他就动弹不得了。他气得哆嗦了半晌，才喊出一声：镊子！我说：去你娘的！双手一推，他就跌坐到墙角里去了。我年轻时吃喝嫖赌，什么浪荡的事都干过。我常去的那家妓院是单名，叫青楼，里面有个胖胖的妓女，很招我喜爱。她走路时两片大屁股就像挂在楼前的两只灯笼，晃来晃去。她躺到床上一动一动时，压在上面的我就像睡在船上，在河水里摇呀摇呀。我经常让她背着我去逛街，我骑在她身上，像是骑在一匹马上。我的丈人，米行的陈老板，穿着黑色的绸衫，站在柜台后面。我每次从那里经过时，都要揪住妓女的头发，让她停下，脱帽向丈人致礼。近来无恙。我丈人当时的脸就和松花蛋一样，我呢，嘻嘻笑着过去了。后来我爹说我丈人几次都让我气病了，我对爹说：别哄我了，你是我爹都没气成病，他自己生病凭什么往我身上推？他怕我，我倒是知道的。我骑在妓女身上经过他的店门时，我丈人身手极快，像只耗子呼的一下窜到里屋去了。他不敢见我，可当女婿的路过丈人店门，总该有个礼吧。我就大声嚷嚷着向逃窜的丈人请安。最风光的那次是小日本投降后，国军准备进城收复失地。那天可真是热闹，城里街道两旁站满了人，手里拿着小彩旗，商店都斜着插出来青天白日旗。我丈人米行前还挂了一幅2扇门板那么大的蒋介石像，米行的3个伙计都站在蒋介石左边的口袋下。那天我在青楼里堵了一夜，脑袋昏昏沉沉，像是肩膀上扛了一袋米。我想着自己有半个来月没回家了，身上的衣服一股酸臭味，我就把那个胖大妓女从床上拖起来，让她背着我回家，叫了台轿子跟在后面。我到了家好让她坐轿子回青楼。那妓女嘟嘟哝哝背着我往城门走，说什么雷公不打睡觉人，才睡下就被我叫醒，说我心肠黑。我把一个银元往他胸口灌进去，就把他的嘴堵上了。走进了城门，一看到两旁站了那么多人，我的精神一下子上来了。我丈人是城里商会的会长，我很远就看到他站在街道中央喊：都站好了，都站好了，等国军一到，大家都要拍手，都要喊。有人看到了我，就嘻嘻笑着喊：来啦，来啦！我丈人还以为是国军来了，赶紧闪到一旁。我2条腿像是加马似的夹了夹妓女，对她说：跑呀，跑呀！在两旁人群的哄笑里，妓女呼哧呼哧背着我小跑起来，嘴里骂道：夜里压我，白天骑我，黑心肠的，你是逼我往死里跑。我咧着嘴频频向两旁哄笑的人点头致礼，
来到丈人近前，我一把扯住妓女的头发。站住！站住！妓女哎呦叫了一声，站住脚。我大声对丈人说：岳父大人，女婿给你请个早安。那次我实实在在的把我丈人的脸丢尽了。我丈人当时傻站在那里，嘴唇一个劲的哆嗦，半晌才沙哑地说一声：祖宗，你快走吧。那声音听上去都不像是他的了。我女人家珍当然知道我在城里这些花花绿绿的事，家珍是个好女人，我这辈子能娶上这么一个贤惠的女人，是我前世做狗吠叫了一辈子换来的。家珍对我从来都是逆来顺受，我在外面胡闹，她只是在心里打鼓，从不说我什么，和我娘一样。我在城里闹腾的实在有些过分，家珍心里当然有一团乱麻，乱糟糟的不能安分。有一天我从城里回到家中，刚刚坐下，家珍就笑盈盈地端出4样菜摆在我面前，又给我斟满了酒，自己在我身旁坐下来待候我吃喝。她笑盈盈的样子让我觉得奇怪，不知道她遇上了什么好事。我左思右想，也想不出这天是什么日子。我问她，她不说，就是笑盈盈地看着我。那4样菜都是蔬菜，家珍做的各不相同，可吃到下面都是一块差不多大小的猪肉。起先我没怎么在意，吃到最后一碗菜，底下又是一块猪肉。我一愣，随后我就嘿嘿笑了起来。我明白了家珍的意思，她是在开导我，女人看上去各不相同，到下面都是一样的。我对家珍说，这道理我也知道，道理我也知道，看到上面长得不一样的女人，我心里想的就是不一样，这实在是没办法的事。家珍就是这样一个女人，心里对我不满，脸上不让我看出来，弄些转弯抹角的点子来敲打我。我偏偏是软硬不吃，我爹的布鞋和家珍的菜都管不住我的腿，我就是爱往城里跑，爱往妓院钻。还是我娘知道我们男人心里想什么，她对家珍说，男人都是馋嘴的猫。我娘说这话不只是为我开脱，还揭了我爹的老底。我爹坐在椅子里，一听这话，眼睛就眯成了2条门缝，嘿嘿笑了一下。我爹年轻时也不检点，他是老了干不动了才老实起来。我赌博时也在青楼，常玩的是麻将、牌九和骰子。我每赌必输，越输我越想把我爹年轻时输掉的100多亩地赢回来。刚开始输了，我当场给钱，没钱就去偷我娘和家珍的首饰，连我女儿凤霞的金项圈也偷了去。后来我干脆赊账，债主们都知道我的家境，让我赊账。自从赊账以后，我就不知道自己输了有多少，债主也不提醒我，暗地里天天都在算计着我家那100多亩地。一直到解放以后，我才知道赌博的赢家都是做了手脚的，难怪我老输不赢，他们是挖了个坑让我往里面跳。那时候青楼里有一位沈先生，年纪都快到60岁了，眼睛还和猫眼似的贼亮，穿着蓝布长衫，腰板挺着笔直，平常时候总是坐在角落里，闭着眼睛像是在打盹。等到牌桌上的赌注越下越大，沈先生才咳嗽几声，
慢悠悠地走过来，选一位置站着看，看了一会，便有人站起来让位。沈先生，这里坐。沈先生撩起长衫坐下，对另3位赌徒说：“请。”青楼里的人从没见到沈先生输过，他那双青筋突爆的手洗牌时，只听到哗哗的风声，那副牌在他手中忽长忽短，刷刷的进进出出，看得我眼睛都酸了。有一次，沈先生喝醉了酒，对我说：“赌博全靠一双眼睛一双手，眼睛要练成爪子一样，手要练成泥鳅那样滑。”小日本投降那年，龙二来了。龙二说话时南腔北调，光听他的口音就知道这人不简单，是闯荡过很多地方，见过大世面的人。龙二不穿长衫，一身白绸衣，和他同来的还有2个人，帮他提着2只很大的柳条箱。那年沈先生和龙二的赌局实在是精彩，青楼的赌厅里挤满了人，沈先生和他们3个人赌。龙二身后站着一个跑堂的，拖着一盘干毛巾，龙二不时取过一块毛巾擦手。他不拿湿毛巾，拿干毛巾擦手，我们看了都觉得稀奇。他擦手时那副派头像是刚吃完了饭似的。起先龙二一直输，他看上去还满不在乎，倒是他带来的2个人沉不住气，一个骂骂咧咧，一个唉声叹气。沈先生一直赢，可脸上一点赢的意思都没有。沈先生皱着眉头，像是输了很多似的。他脑袋垂着，眼睛却跟钉子似的钉在龙二那双手上。沈先生年纪大了，半个晚上赌下来就开始喘粗气，额头上汗水渗了出来。沈先生说：“一局定胜负吧。”龙二从盘子里取过最后一块毛巾，擦着手说：“行啊。”他们把所有的钱都压在了桌上，钱差不多把桌面占满了，只在中间留个空。每个人发了5张牌，亮出4张后，龙二的2个伙伴立刻泄气了，把牌一推说：“完了，又输了。”龙二赶紧说：“没输，你们赢了。”说着，龙二亮出最后那张牌是黑桃，他的2个伙伴一看，立刻嘿嘿笑了。其实沈先生最后那张牌也是黑桃，他是3带2 K， 龙二一个伙伴是3 P 带2 G。龙二抢先亮出了黑桃，沈先生怔了半晌，才把手中的牌一收，说：“我输了。”龙二的黑桃和沈先生的都是从袖管里换出来的，一副牌不能有2张黑桃。龙二抢了先，沈先生心里明白，也只能认输。那是我们第一次看到沈先生输。沈先生手推桌子站起来，向龙二他们做了个揖，转过身来往外走，走到门口微笑着说：“我老了。”后来再没人见过沈先生，听说那天天刚亮，他就坐着轿子走了。沈先生一走，龙二成了这里的赌博师傅。龙二和沈先生不一样，沈先生是只赢不输，龙二是赌注小常输，赌注大就没见他输过了。我在青楼常和龙二他们赌，有输星号幸晕一星号觉得自己没怎么输，其实我赢的都是小钱，输掉的倒是大钱。我还蒙在鼓里，以为自己马上就要光耀祖宗了。我最后一次赌博时，
家珍来了，那时候天都快黑了，这是家珍后来告诉我的，我当初根本不知道天是亮着还是要黑了。家珍挺了个大肚子找到青楼来了，我儿子有庆在他娘肚子里长到7、8月个月了。家珍找到了我，一声不吭地跪在我面前。起先我没看到他，那天我手气特别好，掷出的骰子10有8、9是我要的点数。坐在对面的龙二一看点数，嘿嘿一笑说：“兄弟，我又栽了。”亨利6世。龙二摸牌把沈先生赢了之后，青楼里没人敢和他摸牌了，我也不敢。我和龙二赌都是用骰子，就是骰子，龙二玩的也很地道，他常赢少输，可那天他栽到我手里了，接连的输给我。他嘴里叼着烟卷，眼睛眯缝着，像是什么事都没有，每次输了都还嘿嘿一笑。2条瘦胳膊把钱推过来时，却是100个不愿意。我想龙二你也该惨一次了。人都是一样的，手伸进别人口袋里掏钱时那个眉开眼笑，轮到自己给钱了，一个个都跟哭丧一样。我正高兴着，有人扯了扯我的衣服，低头一看是自己的女人。看到家珍跪着我就火了，心想我儿子还没出来就跪着了，这太不吉利。我就对家珍说：“起来，起来，你他娘的给我起来！”家珍还真听话，立刻站了起来。我说：“你来干什么？还不快给我回去！”说完我就不管他了，看着龙二将骰子捧在手心里，跟拜佛似的摇了几下，他一掷出脸色就难看了，说道：“摸过女人屁股就是手气不好。”我一看自己又赢了，就说：“龙二，你去洗洗手吧。”龙二嘿嘿一笑，说道：“你把嘴巴子抹干净了再说话。”家珍又扯了扯我的衣服，我一看，他又跪到地上。家珍细声细气地说：“你跟我回去。”要我跟一个女人回去？家珍这不是存心出我的丑？我的怒气一下子上来了。我看看龙二他们都笑着看我。我对家珍吼道：“你给我滚回去！”家珍还是说：“你跟我回去。”我给了他2巴掌，家珍的脑袋像是拨浪鼓那样摇晃了几下。挨了我的打，他还是跪在那里，说：“你不回去，我就不站起来。”现在想起来叫我心疼啊！我年轻时真是个乌龟王八蛋，这么好的女人，我对她又打又踢。我怎么打她，她就是跪着不起来，打到最后连我自己都觉得没趣了。家珍头发披散，眼泪汪汪地捂着脸。我就从赢来的钱里抓出1把，给了旁边站着的2个人，让他们把家珍拖出去。我对他们说：“拖得越远越好。”家珍被拖出去时，双手紧紧捂着凸起的肚子，那里面有我的儿子啊！家珍没喊没叫，被拖到了大街上。那2个人扔开他后，他就扶着墙壁站起来。那时候天完全黑了，他一个人慢慢往回走。后来我问他，他那时是不是恨死我了？他摇摇头说：“没有。”我的女人抹着眼泪走到他爹米行门口，站了很长时间。他看到他爹的脑袋被煤油灯的亮光印在墙上，他知道他是在清点账目。他站在那里呜呜哭了一会，就走开了。
家珍那天晚上走了10多里夜路，回到了我家。她一个孤身女人，又怀着7个多月的有庆，一路上到处都是狗吠，下过一场大雨的路又坑坑洼洼。早上几年的时候，家珍还是一个女学生。那时候城里有夜校了，家珍穿着月白色的旗袍，提着一盏小煤油灯，和几个女伴去上学。我是在拐弯处看到她，她一扭一扭地走过来，高跟鞋敲在石板路上，滴滴答答，像是在下雨。我眼睛都看得不会动了。家珍那时候长得可真漂亮，头发齐齐地挂到耳根，走去时旗袍在腰上一皱一皱。我当时就在心里想，我要她做我的女人。家珍他们嘻嘻说着话走过去后，我问一个坐在地上的鞋匠，那是谁家的女儿？鞋匠说，是陈记米行的千金。我回家后马上对我娘说，快去找个媒人，我要把城里米行陈老板的女儿娶过来。家珍那天晚上被拖走后，我就开始倒霉了，连着输了好几把，眼看着桌上小山坡一样堆起的钱，像洗脚水倒了出去。龙二嘿嘿笑个不停，那张脸都快笑烂了。那次我一直赌到天亮，赌得我头晕眼花，胃里直往嘴上冒臭气。最后一把我押上了平生最大的赌注，用唾沫洗手，心想千秋功业全在此一掷了。我正要去抓骰子，龙二伸手挡了挡，说，慢着。龙二向一个跑堂挥挥手说，给徐家少爷拿块热毛巾来。那时候旁边看赌的人全回去睡觉了，只剩下我们几个赌的，另2个人是龙二带来的。我是后来才知道，龙二买通了那个跑堂，那跑堂将热毛巾递给我，我拿着擦脸时，龙二偷偷换了一副骰子，换上来的那副骰子龙二做了手脚。我一点都没察觉，擦完脸，我把毛巾往盘子里一扔，拿起骰子拼命摇了3下，掷出去一看，还好，点数还挺大的。轮到龙二时，龙二将那颗骰子放在7点上，这小子伸出手掌使劲一拍，喊了一星号星号。7点，那颗骰子里面挖空了，灌了水银。龙二这么一拍，水银往下沉，抓起一掷，一头中了，滚几下就会停在7点上。我一看那颗骰子果然是7点，脑袋嗡的一下，这次输惨了。继而一想，反正可以赊账，日后总有机会赢回来，便宽了宽心，站起来对龙二说，先记上吧，李尔王。龙二摆摆手让我坐下，他说，不能再让你赊账了，你把你家100多亩地全输光了，再赊账，你拿什么来还？我听后一个呵欠没打完，猛地收回，连声说，不会不会。龙二和另2个债主就拿出账簿，1、5、1、10给我算起来。龙二拍拍我凑过去的脑袋，对我说，少爷，看清楚了吗？这可都是你签字画押的。我才知道半年前就欠上他们了，半年下来，我把祖辈留下的家产全输光了。算到一半，我对龙二说，别算了。我重新站起来，像只瘟鸡似的走出了青楼。那时候天完全亮了，我就站在街上，都不知道该往哪里走。
有一个提着一篮豆腐的熟人看到我后，响亮地喊了一声：“早啊，徐家少爷！”他的喊声吓了我一跳，我呆呆地看着他。他笑眯眯地说：“瞧你这样子，都成要炸了。”他还以为我是被那些女人给折腾的，他不知道我破产了，我和一个故宫一样穷了。我苦笑着看他走远，心想还是别在这里站着，就走动起来。我走到丈人米行那边时，2个伙计正在卸门板，他们看到我后嘻嘻笑了一下，以为我又会过去向我丈人大声请安。我哪还有这个胆量？我把脑袋缩了缩，贴着另一端的房屋，赶紧走了过去。我听到老丈人在里面咳嗽，接着呸的一声，一口痰吐在了地上。我就这样迷迷糊糊地走到了城外，有一阵子我竟忘了自己输光家产这事，脑袋里空空荡荡，像是被捅过的马蜂窝。到了城外，看到那条斜着伸过去的小路，我又害怕了。我想接下去该怎么办呢？我在那条路上走了几步，走不动了，看看四周都看不到人影，我想拿根裤带吊死算了。这么想着，我又走动起来，走过了一棵榆树，我只是看一眼，根本就没打算去解裤带。其实我不想死，只是找个法子与自己赌气。我想着那一屁股债又不会和我一起吊死，就对自己说：算了，别死了，这债是要我爹去还了。一想到爹，我心里一阵发麻，这下他还不把我给揍死。我边走边想，怎么想都是死路一条了，还是回家去吧。被我爹揍死，总比在外面像野狗一样吊死强。就那么一会儿功夫，我瘦了整整一圈，眼都青了，自己还不知道。回到了家里，我娘一看到我就惊叫起来，她看着我的脸问：你是福贵吧？我看着娘的脸，苦笑地点点头。我听到娘一惊一乍地说着什么，我不再看她，推门走到了自己屋里。正在梳头的家珍看到我也吃了一惊，她张嘴看着我。一想到她昨晚来劝我回家，我却对她又打又踢，我就扑通一声跪在她面前，对她说：家珍，我完蛋了。说完，我就呜呜地哭了起来。家珍慌忙来扶我，她怀着有庆，哪能把我扶起来？她就叫我娘。2个女人一起把我抬到床上，我躺到床上就口吐白沫，一副要死的样子，可把他们吓坏了，又是捶肩，又是摇我的脑袋。我伸手把他们推开，对他们说：我把家产输光了。我娘听了这话，先是一愣，她使劲看看我后说：你说什么？我说：我把家产输光了。我那副模样让她信了。我娘一屁股坐到了地上，抹着眼泪说：上梁不正下梁歪啊。我娘到那时还在心疼我，她没怪我，倒是去怪我爹。家珍也哭了，她一边替我捶背一边说：只要你以后不赌就好了。我输了个精光，以后就是想赌也没本钱了。我听到爹在那边屋子里骂骂咧咧，他还不知道自己是穷光蛋了，他嫌2个女人的哭声吵他。听到我爹的声音，我娘就不哭了，她站起来走出去，家珍也跟了出去。我知道他们到我爹屋子里去了，不一会我就听到爹在那边喊叫起来：
镊子。这时我女儿凤霞推门进来，又摇摇晃晃地把门关上。凤霞尖声细气地对我说：爹，你快躲起来，爷爷要来揍你了。我一动不动地看着她，凤霞就过来拉我的手，拉不动我，她就哭了。看着凤霞哭，我心里就跟刀割一样。凤霞这么小的年纪就知道护着她爹，就是看着这孩子，我也该千刀万剐。我听到爹气冲冲地走来了，他喊着：镊子，我要剐了你，阉了你，剁烂了你这乌龟王八蛋！我想爹你就进来吧，你就把我剁烂了吧。可我爹走到门口，身体一晃就摔到地上，气昏过去了。我娘和家珍叫叫嚷嚷地把他扶起来，扶到他自己的床上。过了一会，我听到爹在那边像是吹唢呐般的哭上了。我爹在床上一躺就是3天，第1天他呜呜地哭，后来他不哭了，开始叹息，一声声传到我这里。我听到他哀声说着：报应呵，这是报应。第3天，我爹在自己屋里接待客人，他响亮地咳嗽着，一旦说话时声音又低的星号坏见星号。到了晚上的时候，我娘走过来对我说：爹叫我过去。我从床上起来，心想这下非完蛋不可。我爹在床上歇了3天，他有力气来宰我了，起码也把我揍个半死不活。我对自己说，任凭爹怎么揍我，我也不要还手。我向爹的房间走去时，一点力气都没有，身体软绵绵，2条腿像是假的。我进了他的房间，站在我娘身后，偷偷看着她躺在床上的模样。她睁圆了眼睛看着我，白胡须一抖一抖。她对我娘说：你出去吧。我娘从我身旁走了出去，她一走，我心里是一阵发虚，说不定她马上就会从床上蹦起来和我拼命。她躺着没有动，胸前的被子都滑出去，挂在地上了。福贵呵，爹叫了我一声，他拍拍床沿说：你坐下。我心里咚咚跳着，在他身旁坐下来。他摸到了我的手，他的手和冰一样，一直冷到我心里。爹轻声说：福贵呀，赌债也是债，自古以来没有不还债的道理。我把100多亩地还有这房子都抵押出去了，明天他们就会送铜钱来。我老了，挑不动担子了，你就自己挑着钱去还债吧。爹说完后又长叹一声。听完他的话，我眼睛里酸溜溜的。我知道他不会和我拼命了，可他说的话就像是一把钝刀子在割我的脖子，脑袋掉不下来，倒是疼得死去活来。爹拍拍我的手说：你去睡吧。第2天一早，我刚起床就看到4个人进了我家院子，走在头里的是个穿绸衣的有钱人，他朝身后穿粗布衣服的3个挑夫摆摆手说：放下吧。3个挑夫放下担子，撩起衣角擦脸时，那有钱人看着我喊的却是我爹：徐老爷，你要的货来了。我爹拿着地契和房契连连咳嗽着走出来，他把房地契递过去，向那人哈哈腰说：辛苦了。那人指着3担铜钱对我爹说：都在这里了，你数数吧。我爹全没有了有钱人的派头，他像个穷人一样恭敬地说：不用，不用，进屋喝口茶吧。
那人说：“不必了。”说完，他看看我，问我爹：“这位是少爷吧？”我爹连连点头，他朝我嘻嘻一笑，说道：“送货时采些南瓜叶子盖在上面，可别让人抢了。”这天开始，我就挑着铜钱走10多里路进城去还债。铜钱上盖着的南瓜叶是我娘和家珍去采的，凤霞看到了也去采，她挑最大的采了2张，盖在担子上。我把担子挑起来准备走，凤霞不知道我是去还债，仰着脸问：“爹，你是不是又要好几天不回家了？”我听了这话，鼻子一酸，差点掉出眼泪来，挑着担子赶紧往城里走。到了城里，龙二看到我挑着担子来了，亲热地喊一声：“来啦，徐家少爷！”我把担子放在他跟前，他揭开瓜叶时皱皱眉，对我说：“你这不是自找苦吃，换些银元多省事。”我把最后一担铜钱挑去后，他就不再叫我少爷，他点点头说：“福贵就放这里吧。”倒是另一个债主亲热些，他拍拍我的肩说：“福贵，去喝一壶。”龙二听后忙说：“对对，喝一壶，我来请客。”我摇摇头，心想还是回家吧。一天下来，我的绸衣磨破了，肩上的皮肉渗出了血。我一个人往家里走去，走走哭哭，哭哭走走。想想自己才挑了一天的钱，就累得人都要散架了。祖辈挣下这些钱，不知要累死多少人。到这时我才知道爹为什么不要银元偏要铜钱，他就是要我知道这个道理，要我知道钱来的千难万难。这么一想，我都走不动路了，在道旁蹲下来，哭得腰里直抽搐。那时我家的老故宫，就是小时候背我去私塾的长根，背着个破包裹走过来。他在我家干了几十年，现在也要离开了。他很小就死了爹娘，是我爷爷带回家来的，以后也一直没娶女人。他和我一样，眼泪汪汪，赤着皮肉裂开的脚走过来，看到我蹲在路边，他叫了一声：“少爷！”我对他喊：“别叫我少爷，叫我畜生。”他摇摇头说：“要饭的皇帝也是皇帝，你没钱了也还是少爷。”一听这话，我刚擦干净脸，眼泪又下来了。他也在我身旁蹲下来，捂着脸呜呜地哭上了。我们在一起哭了一阵后，我对他说：“天快黑了，长根你回家去吧。”长根站了起来，一步一步地走开去。我听到他嗡嗡地说：“我哪儿还有什么家呀？”我把长根也害了，看着他孤身一人走去，我心里是一阵一阵的酸痛。直到长根走远看不见了，我才站起来往家走。我到家的时候，天已经黑了。家里原先的雇工和女佣都已经走了，我娘和家珍在灶间一个烧火一个做饭，我爹还在床上躺着，只有凤霞还和往常一样高兴。她还不知道从此以后就要受苦受穷了。她蹦蹦跳跳走过来，扑到我腿上问我：“为什么他们说我不是小姐了？”我摸摸她的小脸蛋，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好在她没再往下问，她用指甲刮起了我裤子上的泥巴，高兴地说：“我在给你洗裤子呢。”到了吃饭的时候，我娘走到爹的房门口问他：“给你把饭端进来吧。”我爹说：“
我出来吃。我爹3根指头执着一盏煤油灯从房里出来，灯光在他脸上一闪一闪，那张脸半明半暗，他弓着背咳嗽连连。爹坐下后问我：债还清了？理查2世。我低着头说：还清了。我爹说：这就好，这就好。他看到了我的肩膀，又说：肩膀也磨破了。我没有作声，偷偷看看我娘和家珍，他们2个都泪汪汪地看着我的肩膀。爹慢吞吞地吃起了饭，才吃了几口，就将筷子往桌上一放，把碗一推，他不吃了。过一会，爹说道：从前我们徐家的老祖宗不过是养了一只小鸡，鸡养大后变成了鹅，鹅养大了变成了羊，再把羊养大，羊就变成了牛。我们徐家就是这样发起来的。爹的声音里丝丝的，他顿了顿又说：到了我手里，徐家的牛变成了羊，羊又变成了鹅，传到你这里，鹅变成了鸡，现在是连鸡也没了。爹说到这里嘿嘿笑了起来，笑着笑着就哭了。他向我伸出2根指头：徐家出了2个败家子啊！没出2天，龙二来了。龙二的模样变了，他嘴里镶了2颗金牙，咧着大嘴巴，嘻嘻笑着。他买去了我们抵押出去的房产和地产，他是来看看自己的财产。龙二用脚踢踢墙基，又将耳朵贴在墙上，伸出巴掌拍拍，连声说：结实，结实。龙二又到田里去转了一圈，回来后向我和爹作揖说道：看着那绿油油的地，心里就是踏实。龙二一到，我们就要从几代居住的屋子里搬出去，搬到茅屋里去住。搬走那天，我爹双手背在身后，在几个房间踱来踱去，末了对我娘说：我还以为会死在这屋子里。说完，我爹拍拍绸衣上的尘土，伸了伸脖子，跨出门槛。我爹像往常那样，双手背在身后，慢悠悠地向村口的粪缸走去。那时候天正在黑下来，有几个佃户还在地里干着活，他们都知道我爹不是主人了，还是握住锄头叫了一声：老爷。我爹轻轻一笑，向他们摆摆手说：不要这样叫。我爹已不是走在自己的地产上了，2条腿哆嗦着走到村口，在粪缸前站住脚，四下里望了望，然后解开裤带蹲了上去。那天傍晚，我爹拉屎时不再叫唤，他眯缝着眼睛往远处看，看着那条向城里去的小路慢慢变得不清楚。一个佃户在近旁俯身割菜，他直起腰后，我爹就看不到那条小路了。我爹从粪缸上摔了下来，那佃户听到声音急忙转过身来，看到我爹斜躺在地上，脑袋靠着粪缸一动不动。佃户提着镰刀跑到我爹跟前，问他：老爷你没事吧？我爹动了动眼皮，看着佃户嘶哑地问：你是谁家的？佃户俯下身去说：老爷，我是王喜。我爹想了想后说：哦，是王喜。王喜，下面有块石头，硌得我难受。王喜将我爹的身体翻了翻，摸出一块拳头大的石头扔到一旁。我爹从右斜躺在那里，轻声说：这下舒服了。王喜问：我扶你起来？
我爹摇摇头，喘息着说：“不用了。”随后我爹问他：“你先前看到过我掉下来没有？”王喜摇摇头说：“没有，老爷。”我爹像是有些高兴，又问：“第一次掉下来？”王喜说：“是的，老爷。”我爹嘿嘿笑了几下，